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欢迎来到玩具秀。佩奇和小羊苏西打算到森林里去探险，乔治看见了也想要去。走到路上，乔治看到森林里小湖上有一只船，看，有船。佩奇说：“我们去看看吧。”苏西说：“好的，佩奇。”三个人一起把小船放了出去。这时候，一只乌龟爬了过来，我们来比赛吧。小船第一个到达，乌龟说：“再来。”这一次，乌龟最先划到对面。乌龟说：“哼，我也赢了，再见，佩奇。”苏西说：“我们也该回家了。”好了，小朋友们，今天的玩具就玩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